20亿战报背后，诚意是被高估了，还是整个行业把代言人当背锅侠？假设一下，假设六福珠宝这20亿的战报，代言人不是诚意，换成另一个咖位差不多的男演员，挂同一个系列，同一个数字，同一句双向奔赴的爱，你猜结果会不会不一样？我先把答案告诉你，几乎一模一样。一样的热搜，一样的真的假的，一样的这也算他头上，一样的两极分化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换谁结果都一样，那这件事本质上还是关于代言人本人吗？还是关于别的什么？这就是今天我们要拆的东西。我先把丑话说在前面啊，这期视频不是粉黑大战，也不是来给谁洗地的，这是一期纯商业分析视频。我们今天要聊的是一条产业链，叫战报经济。诚意只是这条产业链上最近被推到聚光灯下的那个名字而已。行，事情先快速过一遍。4月29日，六福珠宝官微发战报，冰钻光影金系列销售额突破20亿，代言人是诚意，文案里把这事儿叫双向奔赴的爱。消息一出，热搜炸了，群里也炸了，朋友圈也炸了。但炸的方向分两波，一波是我家哥哥商业价值起飞了，另一波是20亿。这水对的有点凶吧？20亿是什么概念？我跟你讲，这个数字在当下的消费环境里，是足以让任何一个行业的从业者抬头看一眼的级别。但这事儿有意思的地方不在数字大小，在数字怎么被解读。这里我得先把一个判断摆上桌，免得后面有人觉得我立场不清。我个人的判断是，诚意这次能被六福挂上20亿这个量级的战报，本身就是一种商业价值的证明，不是一个负担。你想想看啊，品牌方不是慈善家，一个上市的珠宝集团要把全年最重头的一条产品线20亿这个量级的销售额跟一个代言人的名字深度绑定，这是要走品牌内部多少层审批的事儿。市场部、法务、公关、高层，每一层都在看一个东西，这个艺人的形象 hold 不 hold 得住这个量级。诚意这几年是怎么走过来的，老粉应该记得。从沉香如屑到莲花楼，巨抛脸，戏路稳，口碑一年比一年扎实。他不是那种突然爆红，一年红一年糊的流量打法，他走的是长线。说的专业一点，他是那种估值合理的长期价值股，不是炒短线的。所以品牌方在他身上压注，是有理性判断作为基础的，不是抽签抽到的。OK， 建立完这个前提，我们进入今天的第二部分。下面我先把网上反方的声音整理一下，这不是我的观点啊，你听完整再判断。反方的逻辑大概是这样的，我归纳成3条。第一条，金价低位说，最近金价处于相对低位，黄金本来就处在消费窗口期，消费者主动买的意愿就强，跟代言谁关系不大。第二条，粉丝盘说，有人算了一笔账，内娱哪个明星的粉丝能买出20亿？所以这20亿里，绝大部分是路人消费，不该算到代言人头上。第三条，过度归因说，黄金这种商品，购买决策受金价、婚庆、投资避险多重因素影响，把全渠道销量一股脑挂到代言人名下，缺乏说服力。行，反方的声音整理完了，听完了吧？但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，这3条质疑其实没有一条是真正冲着诚一个人来的。他们冲的是什么？冲的是品牌方的归因方式，冲的是整个行业的战报逻辑。子弹是冲着这套游戏规则飞的，只不过被一个代言人，这次是诚意，挡在了身前。这就是我今天最想拆的那个东西。重点来了，要看懂这件事，你必须先 get 一个常识，黄金品类的代言，跟快消品、跟美妆、跟电子产品的代言是完全不同的2套逻辑。这个我得稍微展开讲一下，不然你听不懂后面那一段。快消品，比方说咖啡、零食、饮料，客单价低，复购频次高，决策周期短。这种品类的代言战报，靠的是粉丝的复购冲动，所以粉丝盘大不大，活跃不活跃，直接影响数据。
这就是为什么有些艺人接咖啡代言能爆出几千万的预售战报，因为粉丝一人买10杯，账就堆起来了。但黄金不是这个逻辑，黄金的客单价高，复购率极低，决策周期长。一个普通人买一件黄金饰品，平均要思考多久？我凭印象说啊，别太当真，少说1周到1个月。他的消费主力压根就不是粉丝，是大众市场里的婚庆需求、投资避险需求、节日礼品需求。那黄金代言的真正作用是什么？是国民度，是那个让消费者在专柜前面、在直播间里、在网店首页看到品牌时，多停留1秒的那种熟悉感和信任感。代言人在这里扮演的角色，更像是品牌的信任背书，而不是流量水龙头。所以你用快消品的尺子去量黄金代言，本身就是用错了尺子。我跟你讲，反方那3条质疑里最扎心的一句是内娱哪个明星粉丝能买出20亿。这句话乍一看很有道理，但它恰恰证明了一件事，品牌方选诚意，看重的根本就不是粉丝购买力，看重的是他的国民认知度和路人盘。这是更高级的代言定位，不是更低级的。啊，对了，这里插一句，其实这个判断我自己也是最近才想清楚的，以前我也犯过这个错，把所有代言战报都用粉丝复购的逻辑去算，算来算去，当然觉得离谱。后来跟做品牌策略的朋友聊过几次，才明白行业里其实有一套自己的 KPI 体系，不是粉丝吵架那一套逻辑。行，拉回正题，我们再把视角拉得更高一点，战报经济这条产业链是怎么炼成的？我印象里，等等，不对，让我查一下，2019年那阵，行业里第一次出现1级战报的时候，大家还觉得是个新闻。后来好像是2021年左右，不对，我重新说，应该是2020年到2021年那段时间，1级基本上变成了一线代言的标配。再后来5亿、10亿陆续出现，到今天20亿被摆上台面。水位是怎么涨上来的？3股力量推的。第一股，品牌方的营销需求，品牌每年都要给代言人续约，要给市场看我们这个代言人值这个钱，战报就是最好的视觉证明。第二股，粉丝的情绪需求，粉丝需要我家哥哥姐姐商业价值上涨的实证，战报数字越大，情绪越饱满，控评和打榜的弹药也越充足。第三股，路人和媒体的传播需求。20亿这种量级的数字本身就是流量话题，媒体抢着发，路人围观，热搜挂上去。你发现没有，在这个闭环里，每一个角色都有自己的剧本。品牌方有剧本，粉丝有剧本，媒体有剧本，连质疑战报的 Anta 也有剧本。唯独代言人本人是这套剧本里台词最少的那一个。他甚至可能是事先才知道战报的具体数字。所以这话说的有点重了哈，我换个说法。所以当我们看到20亿战报再次引发争议的时候，我们真正应该问的问题不是这个艺人配不配，而是这套战报机制本身还能用多久。战报经济现在的状态，说白了，有一点泡沫的味道。不是哪个代言人的问题，是整个机制本身的火候没到，它需要更精细化的归因，需要分链路、分渠道的数据透明，需要行业自律。但这些事儿谁来推？很难讲。那回到诚意本身，他在这件事里到底是什么角色？我的判断很清楚，他是那个被选中来承载这个量级战报的人。能被选中本身就是答案。在那个品牌方营销框架下，任何一个咖位相当的艺人挂在那里，都会面对同样的舆论。这不是演员的问题，是项目本身，是行业本身的运作模式问题。他已经在这个框架里做到能做到的极致了。形象 hold 住了，国民度 hold 住了，作品口碑 hold 住了，剩下的是品牌方怎么写战报，媒体怎么报，网友怎么解读的事，他参与不了，也不应该被苛责。懂行的人都知道这种情况不是个人能左右的，懂他的老粉更知道他这几年一步一步是怎么走过来的，从早期不被看好，到中期被低估，
到现在能稳稳承接住20亿这个量级的代言。这条路没有捷径。20亿这个数字能不能定义它？我觉得不能。能定义它的是他过去这些年的每一部作品，每一个角色，每一次被讨论时的那种稳定感。这是他自己一针一针攒出来的，这部分跟战报数字没关系。好，差不多到这儿。最后留一个东西，其实这次6幅战报里还有一个所有人都没注意到的小细节，跟代言合约的结构有关，跟战报发布的时间节点有关，串起来看，能解释为什么品牌方选择在4月底这个点发20亿，而不是5月，不是618。这个细节我留到下期讲，因为单独拆开能讲半小时。这部分我不是100%确定，下期之前我会再核对一下信源，错了我自己改。行，今天就到这。如果你看完觉得有点意思，可以留个评论告诉我，你觉得战报经济这套机制还能持续多久？我们下期见。